1858年的美国，那时候的黑人几乎都是为奴。一位自称是牙医的大叔找到了运送黑人的人贩，他告诉黑奴贩自己想要买下一位黑奴，但是黑奴贩却意外地拒绝了大叔的买卖。于是大叔将两位黑奴贩都给杀了，带走了自己想要的那名黑奴莫拉，随后将莫拉带到了酒馆，表明了自己的真实身份，赏金猎人。而大叔需要帮莫拉找到一名悬赏犯，而莫拉能获得的好处就是重获自由。于是寻找悬赏犯的旅途就此开启。两人来到田纳西州的一家农场，在大叔跟农场主人聊生意时，莫拉一人在农场里闲逛起来，可却让他意外地看到了曾经将他和自己妻子折磨得生不如死的人，而这也是大叔想要找的人。于是莫拉缓缓地走了过去，随即毫不犹豫地开枪杀死了那人。而农场也死了人，这里的主人肯定很不开心。好在大叔将这死者的悬赏单拿出来并解释了一番，农场主人才将大叔和莫拉给放了出去。但这只是假象，在深夜里，农场主人带领手下准备偷袭大叔，可大叔早已料到，布下的天罗地网，所有人都纷纷丧命，而农场主人也被莫拉给狙击到了。这随意的一次射击却让大叔非常的惊讶，因为莫拉从来没有学过狙击，这说明他在这方面是天才。大叔邀请莫拉跟自己合伙做赏金猎人，并答应在事后会帮助莫拉寻找他的老婆，因为在他们去田纳西州的时候，莫拉跟大叔说，如果自己能重获自由，第一件事就是去寻找自己的妻子。这句话被大叔给记在了心里。两人的猎杀之旅再次开启，而莫拉的第一单生意就让他下不去手了，因为赏金犯此时旁边有孩子在，莫拉不想让孩子看到血腥的一幕。可当大叔将犯人的赏金单拿给莫拉看后，他毫不犹豫地开了枪，因为这是一位十恶不赦的人。随着一段时间过去，大叔开始带着莫拉寻找他的妻子。在奴隶交易场所里，大叔查到了莫拉妻子被卖到了一家大型农场里，但显然这不是一个好消息，因为农场的主人艾迪并不是一个正常的人，他将黑人的性命视为草芥。而艾迪第一次见到大叔和莫拉时是满满的傲慢，可当两人决定高价购买艾迪这里的一位格斗黑人时，终于引起了艾迪的注意。艾迪将两人带回了自己的庄园，聪明的大叔提前将莫拉的妻子找了出来，让他和莫拉相见。之后两人就到餐桌上和艾迪商讨购买黑人，但他们两人来这的目的很快就被管家给发现了。之后大叔被迫无奈，只能高价买下了莫拉的妻子，可在买下妻子后，艾迪却各种粗俗的言语羞辱莫拉，并对大叔说，我不会跟你们说再见，我会对你们说滚吧。对于艾迪的多次嚣张，大叔都忍了，但在艾迪强行要跟大叔握手时，他忍不住了，大叔一枪将艾迪给杀死，而自己的性命也被艾迪手下给终结。存活的莫拉尽力的抵抗，可最后当敌人以妻子的性命威胁时，莫拉选择了投降，而他的命运就是被卖到一家矿工里打工。但在途中，他却从押送他的人手上骗到了一把手枪，这也让他成功的逃脱。最后他带着大量的炸药一人前去农场里救自己的妻子，当解决了所有的敌人后，莫拉炸毁了农场，带着自己的妻子过上了自由的生活。故事结束。本片的导演昆汀，他拍摄的作品都是非常有深度的，看似一部热血的动作片，实则就多处表明了他不赞同世上的奴隶制。很多人觉得大叔是在作死，明明交易完成了，却要玩阴的杀害农场主，因为不管任何交易，只要谈妥了，双方都是应该愉快的握手。为什么大叔偏偏就是要杀死农场主，最后搞得自己命也没了？因为大叔这手不能握，如果握手了，就表明大叔赞同农场主的合法奴隶制，也变相的反映自己赞同黑人为奴的理念。大叔的理念就是任何人都是平等的，每个人都有追求自由的权利。更多精彩视频请关注少年看电影，那咱们下期再见。